你知道宝宝平躺时吐奶容易造成呼吸道阻塞窒息吗？新手爸妈必看我是如何从零开始，容易造成新生儿窒息的3大风险：一、趴睡，有些父母会希望宝宝头型完美，所以给宝宝趴睡，但1岁以下的宝宝是不可以趴睡的哦，容易会有窒息的风险。2、盖棉被，在宝宝还无法自行拉开棉被前都不可以给宝宝盖，建议给宝宝穿防踢被哦。3、呛奶，宝宝平躺时吐奶容易造成呼吸道阻塞窒息、吸入性肺炎，建议喝完奶一定要拍嗝或是立着一段时间，躺床时也可以帮宝宝侧睡，也可预防呛奶窒息的风险哦。